佩奇，佩奇，你赶紧的躲到这里面，快点快点，我把这些个小刺猬的刺全都倒出来，然后再把你给藏起来。我说乔治，你干什么呀？干嘛让我躲在小刺猬的身体里呀？哎呀，你不知道，这僵尸马上就来了，你赶紧躲起来吧。哎呦，乔治，那你怎么办呀？你比我还小呢，你应该藏在这里，藏在这里才行呢。哎呀，佩奇，佩奇，你就不要管我了。来来来，现在我就把这些个小刺猬的刺全部都插起来，这样怪兽和僵尸就不会发现你了。来，这里这里，全部呀都给你藏得严严实实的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呢，来来来，我把这个再插上。哎呀，乔治乔治，这样我都不能喘气了。哎呀，佩奇佩奇，你赶紧躲起来吧，等一下呀，僵尸和怪兽就要来了。那好吧好吧，乔治你自己可要小心一点。知道了知道了。太好了，终于把佩奇呀给藏起来了，现在我可以放心的来吃我的糖果了。快看，我的糖果好多好多呢，有针管糖，还有小熊糖果，还有呀星星卷泡泡糖呢。哎呀，乔治，这怪兽和僵尸到底来了没有呀？来了来了，这就快来了，你在里面待一会儿就是啦。我趁着佩奇还没有出来，我得赶紧吃这些个糖果呀，可好吃了，我要赶紧吃糖果喽。